这个呀挺有趣的，我觉得九公主她应该会喜欢的。你买的她肯定喜欢。木雕，好看的木雕，难得的好木头啊，又硬又木，百年难得一见啊。哟，姑娘你又来了，随便瞧瞧。祥云，等我们成亲之后，我所有的家财包括我都归你管，就不用再感受伤悲，用成会填补空缺的眼泪。祥云，祥云怎么了？如果爱本没事不高贵，凭什么换来我狼狈？面对被摧毁的心在下坠，我明白爱情不是生活中的必备，可还是学不会去习惯事与愿违。与爱无关，困住我的是我的不甘。可爱怎么吹不响啊？爱结束的那么不堪，我试试。谁不可替代，自己才能终身浪漫，天空还会蓝。与爱无关，困住我的是我的不甘。该结束的那么不堪。你谁不你又耍我？爱自己才能终身浪漫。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，要是陛下发怒了，不但我们宋家有难，还会连累长空。